过是10年，迷雾笼罩大地，人类经历了2次物变。第一次灰白色的迷雾让动植物变异，让人类体能增强；第2次灰黑色的迷雾带来了诡异，人类觉醒不得。可是现在雾要被染红，人类文明将何去何从？难道这辈子就这样结束了吗？好不甘心啊！先走，一等最强，火钻号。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陆晨，你的天赋太碍眼了，基地需要的是听话的强者。没有天赋，你什么都不是。检测到濒死3S 级异能者，工厂主系统绑定中，授权陆晨管理员权限。验证通过，绑定成功，工厂主是激活。前方有高强度能量反应，是3S 级诡异。无授权闯入者死。拓荒小队听令，准备作战。好强！我们3个人加起来都不是对手。这可是3S 级别的诡异，再这样下去，我们会被消耗而死的。可惜了，这把激光枪本来是围坤大人给我对付那2个贱人的，不知道能不能对付这个3S 级别诡异。你们要对我们可爱的保安队长做什么？管这叫可爱吗？竟然是保安队长！3S 级诡异居然这么听话，你到底是谁？我怎么从没有听说过你这号人物？难不成是说这个3S 级别的诡异是你契约的吗？进来再说，外面的迷雾快浓了。我们凭什么要跟你进去？随便你们喽。我们只能相信他。迷雾更浓了，我们愿意进去。我可没有胁迫你。喂，零食还有饮料，这么多物资，这得比天数基地还要繁华吧？这个人一定不简单。这些衣服是防诡异侵蚀的，装备适宜能增幅性，你们随便拿。我要害你们，要用得着分时间吗？就这样给我们啦。老板大气！住手！他们是工厂的客房服务女仆，不会主动攻击人。女仆虽然不会主动攻击，但是可以反弹一切外来攻击。我可不敢保证你们的冒失会招致什么后果。去招待一下我们的贵客。好的。我操，这按摩也太爽了吧！以前过的是什么苦日子？末日之后还能受这种待遇，说出去谁敢信？离雾散还早，需要我带你们参观一下吗？当然需要。早就好奇的不行啦！我叫苏满，灰黑五爆发那年13岁，妈妈说我是被五催书的一代。你叫什么名字啊？陆晨。末日后自来熟的人真少见。降月。陈宇。所以整个工厂都是你的吗？你还没说呢，那个保安诡异也是你契约的。这整个工厂也是。这里是能源车间，维持工厂电力稳定的。啊，这得够几个基地运转了吧？这是物资车间。月月，你快掐我一下，这不会是真的吧？好像是真的，你感觉痛吗？你是真用力啊！维坤大人给我的激光枪都不算什么了，这陆晨怎么这么好命？保安大哥和女仆们都在这里居住吗？对，但是他们都有各自的任务。哪里是废弃工厂，简直是末世天堂！工厂的诡异员工都生活的这么好，我们拓荒小队能不能还有这么好的事？打着，我有个不情之请。啊？我们能不能暂时留在工厂休整，不会耽误您很久的？条件您说。果然上钩了，现在工厂刚好缺人。不过我还是要拿瞧一下。住在这里可以，每人每天10枚晶核。管吃管住，工厂内基础物资可按需领用。要知道末世中普通基地的简陋住所，每人每天都要5枚晶核，还不管温饱。陆晨的开价简直低到离谱，而且还有强大诡异坐镇，住在这里简直可以直接安享晚年了。陆老板，你也太厚道了，这价格我们完全能接受。我们愿意支付，这段时间麻烦你了。居然说少了吗？早知道多加点了。你呢？我也愿意。在工厂内休整期间，不得恶意损坏厂内设备。遇见敌袭，听我调遣一致对外。如果有意见，可以立刻退出。没有意义就散会。没有意义，这都是应该的。
访客入住信息已登记秩序协议，开始运行。另一个江月作为小队长，做事缜密；另一个女生看起来没什么心眼，挺可爱的。剩下的男生有点小心思，不过在我眼皮底，我不信你们待在这儿还想走，这只是我的第一步。这些鱼儿又抱金币又白给，嘿嘿嘿。今天是个好日子。陆晨此人实力深不可测，目的不明，这些物资太过丰厚，不像无偿施舍。我觉得陆大哥是好人，他看我们的眼神很干净。末世之中没有无缘无故的善意，我们拿了东西就得付出代价。陈宇那边你多留意，我总觉得他有些急躁。知道了，队长。魏坤大人，我发现一座诡异工厂，内部有3级 S 级诡异守护，资源极其丰富，疑似有特殊系统。好，你留在里面潜伏，里应外合帮我拿下工厂。记住，别打草惊蛇。事成之后，那2个女的就是你的，厂里的资源也分你用。我一定办。对一个陌生人那么殷勤，还不是早晚得给我做去。带他进来。我在末世中独自流浪，遭遇丧尸追击，得知这里有安全庇护所，特意前来求助，求求你收留我吧。你是异能者？我是3S 级治愈系异能者，我很有用的。工厂确实需要医疗人员，只是这女子来历不明，先观察看看吧。留下你可以，不过你要担任医疗官，负责治疗异能者和受伤的诡异侍从，没问题吧？一切听您安排。我带你去医疗区看看吧。好。有点好奇这是怎么发电的？你认识他吗？不认识，就是觉得他有点可怜，没什么。陈宇这家伙，不会看上人家苏清渊了吧？工厂需要提升战力，以防后续危机。检测到宿主需求，已开启机械意志工坊。陆哥，这个机械意志是怎样运作的呀？机械结构是一个精密的共鸣器，尤其是齿轮、轴承、能量回路，就像一个个音叉，能放大、聚焦并规训特定频率的诡异能量，将其转化为可控的机械能。好复杂。简单来说，诡异能量是能量，机械意志是工具。要让能量更强，就要汇集能量。机械意志促进能量转换，就是半功倍了。陆哥，你太厉害了，我听懂了。加快武器量产，尽快！量产指令已接收，预计完成时间72小时。给我的时间不多了，这支火凤凰女诡异特种部队，还有他们的武器，将是我应对后续危机的制胜关键。我们是不是该走了？魏坤大人的计划还在部署中，怎么能离开？这里挺好的，再待一段时间吧。我这里还有晶核可以借给你。不是晶核不晶核的问题，是我们说好的休整一段时间。哎呀，陆大哥都没赶我们走呀，着什么急嘛？真拿你们没办法。其实我也想留在这儿的。怎么样？是不是惊呆了？我第一次见也吓了一大跳呢。你就是石刚吧？我听说过你。石刚很有名吗？你是3S级防御系异能者。这个工厂的主人是陆晨，我跟你说，他可厉害了，而且他特别爱惜人才。像你这种3S级防御型的，要是留在这里，肯定就衣食无忧了。我是3级防御系异能者石刚，我所在的小队被诡异群围攻，只剩我一个人，我愿意为你看守工厂，但求一个安身之所。可以，但是你要忠诚于我，我最讨厌背叛。我定当尽心竭。你去带他疗伤。好。一矛一盾，都是我得力的王牌。
这个地方，我是来对了。我也要加油帮道路大哥。工厂又新增 SSS 级防御系异能者，防御布局以大门为核心。训练区为次要防御点，你们什么时候行动啊？急什么？瞧你这点出息，我们偌大天属基地还怕他不成？你放心，这个诡异工厂马上就是我们的了。他的诡异史从训练进度也加快了，要多带些人马。陈宇最近好像不太对劲，他老是独自一个人。我知道了，这件事我会调查。要是陈宇真的背叛了工厂，没定论前先不要声张。这里都有敌方异动。啊，怎么办？来者不善。保安队长加强巡逻，石刚负责守住工厂大门。启动秘密基地的武器备战系统，让特种部队进入待命状态。指令已接收，正在同步。陈宇最近行为极其反常，多次偷偷溜走，还避开我们接电话。我早有准备，他们敢来，就让他们有来无回。工厂已察觉外围动静，防御有所加强，但核心区域防疫未知。那我们就明天为时进攻，到时候你就这样。陈宇在外围废墟与异能者接头，目测4人，速来！注意安全。你这个贱人，居然通风报信！陆大哥待我们不薄，你怎么能背叛他？他陆晨随手是舍的，就你们才当个宝。只要你们归顺天书基地，事成之后再好好伺候我。大人许诺给我的好处，就分给你们一份。你狼心狗肺！我们认错了你，从此你不再是拓荒小队的一员。真是一出好戏，背叛我的人都会付出代价。准备好遗言了吗？陆晨，你以为你能守住工厂吗？秦昊大人已经带着大队人马过来了，这工厂迟早是天书基地的。陆晨，混出来受死！把工厂交出来，饶你不死！天书基地很好，是时候新仇旧恨一起算了。把这个人捆起来，省得他逃跑。收到。你们退回大厅。我们怎么能抛下你不管？相信陆晨，他可以的。雕虫小技，进攻！让你尝尝我的厉害。这是什么武器？陆晨，我跟你同归于尽！好大的口气！无耻！怎么只许关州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别忘了，当初可是你们先背叛的我。要不怎么说天道好轮回呢？放心，你们一个也逃不掉。背叛我的人都没有好下场。魏坤大人不会放过你！
真是死到临头还嘴硬，想要的终究是一场空。求求你放过我，我是被逼的，是他们逼我的，我也是受害者啊！放你娘的狗屁！陆晨，你太厉害了！当年尸骨蠕虫突袭，我掩护撤退，却遭奸人所害，遭受重创。基地需要的是听话的强者。哼，没有天赋，什么都不是。系统救了我，给了我诡异工厂的控制权。现在我是诡异工厂主，只要我契约诡异生物为工厂师尊，就能解锁各功能区。我原以为自己身体已经痊愈，没想到这次使用异能居然触动了隐疾，不过好像没什么大碍。检测到宿主太久不使用战斗异能，导致异能紊乱，建议积极活动异能。这样啊，我受伤这件事别让大家知道，小队刚稳住，不能动摇军心。注意休息。我会派人安维给你一块金属碎片，碎片可以控制低级诡异。天亮前你务必交给陈宇，否则我可不敢保证你的家人。我什么都愿意做，求你放过我的家人。你知道我的手段。是。明日3更，魏坤大人会集合部队，到时候你打开工厂侧门，如果没有你的父母，是，这是你要的东西，还有一封信，我只能帮到这儿了。我明白，谢谢你，苏医生，小心点。我就知道魏坤大人没有放弃我。哈哈，陆晨，你的死期到了。这么晚去哪儿了？物资车间是工厂运营的核心，无重防，守卫换班间隙只有5分钟。哈哈哈哈！真是天助我也！目标暴露，封锁通道，马上启动2级防御，我1分钟内到。哪来的贼啊？跑人家里来了。陆晨，你来的倒是挺快。长官，前线传来消息。你果然中计了！石刚在正面防守，你还带着隐疾，就这几个诡异还能拿我怎么样？一个只敢躲在后面的缩头乌龟，还大言不惭。死到临头还嘴硬，是吗？那你来试试看好了。不知道陆晨为什么不让我帮忙，不知道他那边怎么样了。找到你了，陆晨，你身体受伤就不怕隐疾发作吗？你怎么知道？我有的是办法。说，你怎么打开牢门的？是他，苏清渊主动递上金属碎片通风报信，不然我哪有那本事？千错万错都是他的错，与我无关啊！你为什么要背叛？当初你孤苦无依，陆大哥才好心收留你。把苏清渊软禁在医疗室治疗伤员，外面重兵把守，留着也是亏本，带下去杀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我双腿已经残废，已经是个废人了。哎，放我一条生路吧！你这个狗娘养的，了不起什么呢？要不是这个工厂，你什么也不是。别让他死得太舒服，保证让他生不如死。
这么晚去哪儿了？没什么。那你手里拿的是什么？求你救救我的家人！魏坤拿我的家人要挟我，我不得已才接近你。说的真好听，我凭什么要救一个叛徒的家人？我从没有做实际危害工厂的事。你觉得我会信吗？魏坤不是什么好人，就算我配合他夺得一切，他也不会放过我，所以我没有完全听命于他。每次我传的都是无关紧要的情报。这可不能打动我。我知道你实力的强悍，或许你什么也不缺，我也不能给你什么。但是我这里有个情报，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听？来说说看。魏坤要求我把金属碎片递给陈宇，让陈宇策反低级诡异，制造混乱，还让我明日打开工厂侧门，明日3更发起进攻。明天我会打开侧门，求您不要怪罪于我。我们可以佯装不备，请君入瓮，瓮中捉鳖。其实我也有私心，如果明天我不打开侧门，我的父母会死的。求求你，救救我的父母！系统生成一张虚假防御图，记得在标准的假漏洞处部署预设陷阱。虚假防御图已生成。按他的要求做，但明天你要把这份假部署交给魏坤，我会在假漏洞处布陷阱，你只需演得逼真。你的治愈能量波动频率是我们行动的暗号。你怎么办事的？连工厂的机关都没发现。我被陆晨安排在医疗室，很少有出去的机会。真的没想到，看似平平无奇的室内，居然藏了那么多机关。而且陈宇告密，陆晨已经开始监控我了。陈宇这个蠢货！上次我用空间异能离开，感受到了工厂的异常波动，整个工厂就像一个特殊异空间锚点。我要是拥有这个特殊空间，异能等级就会大大提升。这个锚点在哪儿？这个诡异工厂是一个特殊异空间锚点，我会派一个异能隐身的暗卫交给你，3日之内若不能窃取锚点数据，就送你家人的尸体过来。我一定完成任务，求你不要伤害我的家人。准备好了吗？诡异守卫的轮班空隙是3分17秒，监控盲区在东南交通风口处，持续4.3秒。魏坤给我的密钥已经植入伪装程序，下载进度到90%时会自动触发你设置的警报界面。不够，你要展现的不是完美的潜入，而是险之又险的侥幸成功。这是情绪同步器，带上它。当你读取假数据时，你的身体数据会同步到医疗监控系统，包括心跳加速、肾上腺素激增、瞳孔扩张。魏坤在工厂可能还有暗线，他一定会交叉验证。听说了吗？3号能源井又波动了，昨晚差点把整个西区照明系统烧掉。上面封锁消息了，让我听说是核心接口出了问题。陆晨昨晚不经意露出过图纸，这条遗忘的捷径很好，我需要这种真实的伤痕。计划中没有这部分啊？难道陆晨骗了我？没事的，冷静，冷静。如果我是真的叛徒，那我已经死了。核心接口能量循环率低于阈值17%，请尽快补充能量。若超过120小时，未进行干预，将触发接口衰减风暴行为。这只是演习。还好陆晨昨天才告诉我，这里有备用出口。看清楚，这是从工厂核心控制接口里偷出来的诊断报告。如果这是真的，陆晨现在是坐在即将喷发的火山口上。所以陆晨最近收缩势力范围，不是因为战略调整，而是因为他根本无力维持。数据可以伪造，照片可以合成，你如何证明来源可靠？苏清渊的心跳187，他的身体应激激素爆表。
而且我的人亲眼看见基地乱成一团。所以你的计划是？不攻我们围，在工厂外围建立3道封锁线，切断一切物资流通。工厂内部会先崩溃，到时候资源短缺就会人心惶惶。等它的防御系统因为能量不足而出现漏洞，我们再一举攻入。哈哈哈哈！此言有理呀！机甲情报接收确认，敌人战略误判率87%。好戏，开场。好啊，你们都知道，就我蒙在鼓里。我也不知道。那天敌人进攻来袭，你们都有自己的事干，我琢磨感觉事情蹊跷，于是就去医疗室问了苏清渊，才得知真相。说说吧，你和陈宇什么关系？你为什么要这么做？陈宇这样，你也这样，那个天数基地到底有什么好？不好，一点都不好。魏坤绑架了我的父母，我真的没办法。我的父亲是生物基因研究者，末日后觉醒了 3S 大脑强化的异能。我的母亲是普通人，末日前是医生。你知道的，我是治疗的异能。我们一家人没有一个攻击性的天赋，在末世很难生存，只能东躲西藏。末日7年，魏坤不知在哪儿得到的消息，说脑力天赋有利于破解迷雾的秘密，于是把我父母抓走。我得知消息，使了浑身解数，不仅没有救回父母，反而被魏坤以死要挟。那陆大哥又有什么错？你要救回父母，所以就要毁掉他吗？我没有想过害他。来到这里之前，我确实想过成为魏坤的傀儡，窃取情报。特别是陆晨身处高位，却不像其他魏坤那般残酷、自私。来之后的每一天，我都非常痛苦。我觉得我身上的每一个骨头都尖叫着谎言。你以为魏坤就会放过你的父母和你吗？我不知道，但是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我知道的就这么多，苏清源没有告诉我全部的事情。那天我们看似损失不小，其实都只是表面糊人，所以我猜出来了一些，怕破坏陆大哥的计划，我也就佯装不知。没错，魏坤一向谨慎，不知道工厂内还会不会还有其他内应，所以就没有声张。那苏清源这次传去的假情报，魏坤会信吗？他们当然会信。我给了他们最想听的故事，他们不会放过这个诱惑。清源的身体数据如何？苏清源看到假警报时，身体有明显的应激反应，但是警报消失后，他又迅速恢复正常，而且他肾上腺素偏高，长达15分钟。我推测是他真实的恐惧。他在恐惧什么？2种可能：恐惧计划失败，或恐惧计划成功。但谎言过于完美，说谎者自己也会迷失其中。这是我们的诚意。瞧不起谁呢？这么点儿就想让我们支援？要不你打开看看呢？哼，你最好能拿出些有诚意的东西。天哪，怎么有这么多好东西？怪不得那些基地都想要诡异工厂，这实在是……果然如陆晨所料，对抗4个基地实在凶险。你们只需要支援，援助期间的物资均由我方提供。此战结束，我们愿意长期供货。你们便是第一采购方。末日10年，土地难以利用，饿死的幸存者不计其数。可这个陆晨手里居然有新鲜的食物，更别说这些高科技机械和防御装备了。货源简直万里挑一难寻。你就不怕我觊觎你们的资源吗？您从来不屑于与魏坤之类为伍，何况多一个朋友也好过多一个敌人，不是吗？外界都传陆晨内忧外患，气数已尽，没想到啊！我相信您是个聪明人。好，那就合作愉快。这老头是活腻了吗？要不把他……那老头实力不容小觑。方舟基地为了表示诚意，透露了一个消息：夏晚晴似乎和其他基地走得很近。你告诉魏坤，我跟方舟基地谈崩，援军最多只会留3天，稳住他。那我的父母呢？放心，我会出手。方舟基地果然撤退了，苏清源果然没有骗我。那我们直接进攻吧。我觉得可行。算算时间，工厂应该是昨晚能量崩盘，今天方舟就撤军了。再等一等，他们的工厂马上就会把资源耗尽。工厂仅剩1周物资，锚点随时可能崩溃。我的粮食不多了，该发起进攻了。我们这么多人，还怕他小小陆晨不成？直接干吧！赤则生变呐！再等等。我派隐身异能者查看一番。在等你给我公粮吗？等得到工厂，还怕没有粮食吗？
为什么我感受不到锚点的波动？你再去查看一番，别搞什么小动作。次日发动联盟总攻。敌方已确认发起总攻，工厂防御系统全功率启动。很好。妈的，这个时间才进攻，粮食都快吃没了。别装了，你不是也收到压缩粮了吗？你也有。我怀疑全是陆晨的障眼法，工厂根本没有陷入危机。怎么可能？那他怎么骗过魏坤的东西的？还不知道。不过你男人我的异能可是算计，相信我，总没错。你有主意了？陆晨，你的特殊空间归我了。凭什么我们大主门？难不成你想独吞功劳？情报是我获取的，我只会带精锐侧面突击，剩下的人跟着你公主门。这3个蠢货，就让他们成为我成功路上的垫脚石吧。完了，全完了！你从一开始你就在杀我！你施加给我的，我要一一还给你。你做了什么？你觉得我会给你第二次从我眼前离开的机会？陆晨，那我们就一起吧。还好及时打断了。我感受到侧门方向有很强的电麻感，人肉的焦味让我鼻子有点受不了了。你们这对狗男女，居然想让我殿后！还没现身吗？陆晨，好久不见。还有必要装吗？真没想到你居然大难不死，还有如此机缘。那还是拜你所赐。你还是一样心狠手辣。我只需要得到我想到的。陆晨，你有没有想过迷雾是什么呢？苏清渊，别以为躲在陆晨身后就安全，你家人还在我手里。我没看错，这是迷雾。这迷雾怎么会？这一场战斗打得漂亮！江月，这次行为你前去方舟联盟谈判，后协助调动诡异有序进攻，干得不错。能及时阻止魏坤吞噬世界也很棒。小意思啦。你在正门的防御间不可摧，是我们坚实的后盾。我还担心没有帮上大忙呢。这段时间你出色的完成了碟中谍的任务，恭喜你通过了考验。这是我该做的。你们跟我跟得最久，煽情的话不必多说了，辛苦了。你们都是工厂的核心成员，出色的应对了前面的挑战，但是我们的任务还不算完。接下来我们的首要任务是营救苏清源的父母。我凤凰小队，你们前往天书基地探查信息，绘制地形图，务必找到苏清苑父母的所在地。苏清远，我命令你假意叛逃，潜伏在夏婉晴身边。这枚玉佩已经被改造，不仅带有监控和窃听功能，还无法被常规手段识别。放心，这可是我特意让系统改造的。求您将我打成重伤。你能承受得住吗？我有治愈异能，能挺过去的。这才刚开始，掌控不好很正常。门外苏清源重伤，请留。重伤？你确定？对，拖着一口气来的，看样子陆晨下了死手。那就让他是适意制改造，放他进来，派医疗者好生照料。是。是干什么的？这玉佩是干什么的？这是我母亲的贴身物件，夏婉晴丢给陆晨，陆晨也没在意。我逃走时偷走的。陆晨说的没错，这玉佩果然神奇。你以后就住在这里，我们在外面守着你，最好别有小动作。终于不用忍着痛了。你是说苏清渊直接昏死过去了？对，好像是一路强忍，全凭治愈异能吊着一口气，到了地方才没撑住。那他现在怎么样？我将伤口做了处理，已脱离危险期。他是3阶治愈异能者，应该1个月就会康复。1个月？全力治疗，只要1个星期就可以恢复。那行吧。
夏婉晴以前不这样啊，怎么跟变了一个人似的？还是说以前都是伪装？那也太可怕了。夏婉晴特意把苏清渊安排在了实验室的旁边，可能他想让苏清渊协助他改造诡异。这下麻烦了，还好苏清渊在工厂内没怎么接手过这些事情。我有义气。好的差不多了，也该工作了。这玉佩你还带着？这是我父母留给我的唯一念想了，我冒死偷走的。我能看看我父母怎么样了吗？你需要我做什么吗？把你在诡异工厂看到的意志安装方法操作一遍。我只是远远的偷看过，并没有亲自实施，也许不会成功。让你做你就做，一晚上的时间，你最好仔细想想是怎么操作的。快点！不许你看，也不许听。我是那种人吗？君子不立危墙之下。好好。他们两个演都不演一下。演什么？算了，我跟你这个石头说什么？苏曼，你洞察力更敏锐，正好和石刚互补。我更加留心点儿，有判断不准的就喊你们来。于是会议室总是上演重复的剧情。想好了吗？我只能多试试看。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早这样不就好了？你来示范，我来学习。别忘记你的父母还在我手里。等我用完异能，你就用治愈异能把他们救活。检测到污染波动，查看污染数据，距离污染源太远，无法检测。这些诡异看上去很痛苦。夏婉晴，你到底想做什么？没事的，一切都会好起来的。这是他的异能，痛苦共担。他为什么要共担这些试验品的痛苦？他看上去不像良善之辈。他在强行提升诡异的能力。我不明白，他明明直接让苏清源治疗，为什么还要自己承受痛苦？那些诡异在他使用完异能之后，好像很感激。难道不是因为那样效率更高吗？事情未下定论之前，一切皆有可能。厂长，地形图已经同步，请下达指令。接下来你们弄出些动静，让天树基地觉得我们让夏婉晴逃走非常着急，怕她泄露工厂机密。包的包的。还有，注意安全。收到。如果你们不交出苏清源，那你们休想安宁！苏清源这种几边反叛的人，你们也真敢要，就不怕他的情报是错的？怎么，陆晨这就急了？莫非真让夏婉晴复制成果了？复制什么？你还不知道吗？陆晨工厂的诡异不知道用的什么法子，安装上机械意志，直接以一当十。有那么邪乎吗？我说了，你可别给别人说。我有个亲戚是从上次大战中逃跑幸存的人，他亲眼看见的，还能有假？这法子被我们天树基地学了去，岂不是我们就平步青云了？怪不得陆晨这么着急，搁谁谁不急。消息属实，基地都在这么传，而且那支诡异小队四处破坏，烦不胜烦啊！那支小队实力怎么样？为首的女诡异是2S，其余也没有低于 S 的，目测有7人，团队配合非常好，每次抓过去的时候人就没了。你们这群废物！真是疯子！陆晨，凭什么？凭什么你的天赋比我好？你都快死了，还能东山再起？身边也全是厉害的人，凭什么？清苑，陆晨盯上你了，你该发挥你的剩余价值了。会议结束了吗？好累啊！不要放弃我，陆晨不会放过我的。陆晨放出了风声，他将亲自带队清除叛徒苏清源。基地目前的力量无法同时保证你父母以及新型武器的安全。求您救救我！放心，我不会让陆晨找到你。不然你要是泄露了我的数据，我会很苦恼的。放开我！监控。
我们都以为能逼他放人，没想到他如此狠绝。清源姐肯定是被秘密关起来了，等待我们救援呢。治愈能量波动频率是我们行动的暗号。我能感受到方圆100里内的能量波动，只要距离够近，就一定没问题。我听到有异能者在讨论，3日后苏清源会宴请各方基地，分享机械意志诡异操作方法，到时候人多了就不好办了。我们要速战速决了，走这条路，出发。叙旧以后慢慢再说，你们2老安全，清源姐才没有后顾之忧。我已经不发烧了。你的父母已经被陆晨抓走了。留意地下室，大概10点钟方向。收到。不够，还是不够。陆晨已经突破外围防线，已经快撑不住了。再拖延2个小时，我定能。你要上缩头乌龟吗？缩头乌龟，这不是我们首长的前男友吗？首长是缩头乌龟，手下的人更妙，喜欢给人当龟孙。你说谁龟孙？谁应声就说的谁。平时乖的不行，没想到嘴这么厉害。还不是我们首长的群下之臣，入幕之宾，被刺的滋味可不好受吧？你们天书基地是没人夸的吗？再拖延时间，直接杀上去！没想到吧，我们也研制出了机械意志诡异。偷取的东西怎么算研制呢？好用就行。你说了什么蠢话吗？肢解。怎么会这样？完了完了！可惜，我也从未真正信任过这借来的力量。是不是害怕的屁滚尿流了？要是投降的话，跪下磕3个响头。姑奶奶，我就不撒你。我们愿意。陆晨，这些年你还好吗？勘测到精神系污染攻击，请宿主请小心。婉晴，谢谢你，又救了我。客气什么？这点小伤包扎一下就好了。你为什么不愿意让我帮你分担？为什么要这样对我？看来清醒的比我想象中的快。你对我做了什么？没什么，久别重逢的礼物。这些人怎么像被控制住了一样，一点也不怕死？他控制不了多久。看来只有拿出生死一线的交换筹码，才能榨取对方的灵魂，以痛苦为期，以奉献为息。他要结印，快拦住他！石膏，保护苏玛！金债期已至，本兮凤姐。归。警告！警告！检测到高浓度污染扩散，请迅速远离。后退，全体防御！师哥！我的异能进不去，他体内像是有另一套能量系统在排斥我。污染浓度每小时上升3%，神经同步率跌破40%，物理组断机无效。就差0.3秒，我要是再快0.3秒，夏婉晴就不会引爆成功了。还有多久？按照这个速度，72小时后污染会覆盖全身，但精神同步率跌破30%就会脑死亡。我们只有48小时。这个例子波形
不对，看这里，它的外壳在模仿石刚的岩系异能纹路，能量频率匹配度87%。这不是污染在侵蚀，是污染在学习，是图骗过免疫系统。我让他学习成功了，从内部开始，一点一点替换掉石刚的异能规则。系统，你有什么办法？测目标石刚，污染浓度47，状态高浓度污染载体自主抑制扩散，风险异能核心。建议非必要不干预，避免触发规则崩溃。我问你有什么办法？强行进化将导致宿主异能结构崩溃，建议方向截断污染源头或增强宿主规则稳定性。警告：当前规则稳定性71个百分比，低于安全阈值8100分，将不可逆。阿苏博士，污染在石刚体内扩散到什么程度了？看这里，石刚的防御异能做了战术收缩。石刚在用最笨的方法，放弃外围，死守核心，但污染正在模仿据点周围的防御结构。等他学会怎么敲门，这3道门也收不住。系统调阅所有的相关研究资料，污染模仿、规则篡改、免疫识别。正在查询匹配条目，抗体识别机制状态未解锁，需免疫标记样本激活来源未知。抗体识别机制，免疫标记。苏博士，你听说过抗体识别机制吗？系统资料库里提到这个概念。石刚的事儿，现在2条路，要么我们在他身体里打赢这场仗，要么在他身体外打赢整场战争。2手都要准备。石大哥会没事的。对不起，要不是为了救我们，夏婉晴那一刀10年前就埋下了，没有你也会有别人。这件事归我，不归你。夏婉晴第一次展现控制能力是什么时候？3年前、5年前，还是从一开始就在演？还有那片雾，他怎么能让雾拼他的？雾不是死的吗？我在天蜀时见过他帮伤员分担痛苦，那时候他的手会发抖，额头冒冷汗，是真在替别人扛。但现在他的痛苦共担，什么时候变成了痛苦抽取？精神系异能的本质是意识能量交互，痛苦共担。如果他不仅能接受痛苦，还能储存、转化，甚至转嫁呢？实验室那些诡异被他控制后表现出的服从性不同，他是不是在根据目标调整剂量？我在天竺实验室时看到那些诡异在改造舱里哀嚎到某个临界点时，他会把手按上去，像是收割。痛苦是一种能量，只要他把吸收来的痛苦能量经过自身异能的加工，再作为一种控制媒介注入目标体内，那确实可能实现精神控制，而且控制深度与痛苦强度成正比。难不成他之前都在装的那么温柔？不一定是装，可能他自己都没意识到，直到迷雾给了他机会。黑雾爆发后，诡异出现，他的异能开始变异。黑红雾蔓延时，他彻底失控。迷雾可能不仅是背景，是催化剂，甚至是能量源。不管他的力量怎么来的，能控制诡异，能操纵迷雾，能污染异能者，这样的人不能只靠我们对付。联系所有还能联系的基地，3天内我要知道谁还是盟友，谁已经成了他的痛苦仓库。明白，丹怒尘。如果我们发现某个基地的首领已经，那就标记为污染区。夏婉晴的战法已经变了，我们的也得变。客气什么？你就非要什么都自己扛吗？陆晨，你的天赋太碍眼了。10年，那句是真的。那儿都皱成疙瘩了。你什么时候学会这手的？跟女仆姐姐学的。她说人绷久了，招人会先垮。你要是不想说，我就不问。最早的时候，队里有人受伤，他会把手按在伤口上，受伤的人不疼了，但他会脸色发白，手抖得握不住水壶。我那时候觉得这姑娘傻得让人心疼。后来在一起了，我在受伤就躲着她，她跟我吵，说我不信任她，是舍不得。结果他还是用那把淬了抑制剂的匕首，教会我什么叫真正的舍不得。所以他是故意的，假装替你分担痛苦，其实是在你身上种控制标记。不知道，也许一开始是真的，后来变质了，也许从一开始就是演的。我只知道，他碰过的伤口，后来确实好得特别慢。陆晨，你是不是傻？他摆明了在偷你的异能能量，你还心疼他手抖？痛苦共担是吧？共担完了，痛苦去哪儿了？消失了，还是变成他自己的东西存起来了？这未免太过匪夷所思。如众位所见，夏婉晴非常危险，她的操控异能极具污染性。这
人几天前还好意思邀请我共享意志技术。预言告诉我，第3次污变马上就要来了。这次的污染可能就是锦州。我是苏文远，大脑强化异能者，目前负责污染研究。第1等级污染源存在，未知，但我们推测跟迷雾核心有关。夏婉晴可能已经接触过，甚至成为了它的载体。你是说，这一切的背后有一个东西在主导？证据不足，无法断言。但夏婉晴的能力进化轨迹异常，从痛苦共担到痛苦抽取，再到现在的污染赋予，这种跨越式进化不符合目前的异能觉醒规律。关于夏婉晴和污染一事，请诸位基地早做决断。婉晴是人类叛徒，人人得而诛之。那污染者，我们该怎么处理？警告：生命体征急剧波动，异能场熵值超标，污染浓度上升。警告！不行，他在反向侵蚀我的异能，我压不住了。迷雾，回家。根据最新结果，治疗异能只能暂时压制污染，无法净化。这种污染会持续侵蚀宿主的理智和身体机能，最终要么彻底异化，要么死亡。那还等什么？留着他们就是留着定时炸弹！我提议立即执行安乐清除。可是他们是我们的同胞，直接清除是否太过残酷？难道我们连尝试研究救治的时间都不给吗？末世之中，优柔寡断就是自杀。一旦失控，后果不堪设想。我也倾向于清除方案。清除我。石大哥，你不能进去！石刚，诸位首领吵了半天，不就是因为这狗娘养的污染没法治，源头搞不清吗？既然如此，反正要清除我，那就由我来替你们去迷雾中探探路，好歹也算废物利用。如果我彻底失控，变成了怪物，请第一时间杀了我。指令。从科研和情报获取角度，一个深度污染者深入迷雾核心，确实可能感知到我们无法感知的信息，甚至可能因为同源吸引，更接近真相。但这无异于送死，我知道。给我装上所有能装的探测器、记录仪，当成一个会走路的一次性的探测气球。批准执行，于今行动。迷雾的污染明显更高，能干扰我的神经。目前我还能克制。小心！我感觉我的爆发提升了。如今的样子，连诡异都不愿接近我了吗？你已经是个怪物了，他们不会再认同你，放弃吧。石刚，石刚，对，我是人，我是石刚。这里面融合了最高浓度治愈异能、精神稳定剂以及微量精神阻断器。它可以暂缓污染侵蚀，但是记住，只能暂缓，过度依赖会加速抗药性。最多可以争取多少时间？10分钟的绝对清醒，然后会陷入深度混乱。10分钟够我做很多事了。没事，我还能坚持。鸡是什么东西？石刚，石刚！监控似乎是他主动丢弃的。那团会动的，到底是什么？距离10对失联已经1个星期，各个基地都已经放弃于今行动，支持清除计划。继续加强对迷雾周边的探索，一有消息马上来报。是。状态怎么样？狂躁症状加深了。可恶！最后一个功能区到底怎么解锁啊？最近的迷雾似乎太过活跃了，不少诡异蠢蠢欲动啊！我担心。外面白塔基地求见。你好，我代表白塔基地前来，有要事相商。我是植物系异能者，之前我只能简单的操控植物或让它们生长，现在
我可以净化被污染的植物了。石刚有救了！立刻去把苏文元找来。你的意思是，你完成了一次异能升级？我也不太清楚，偶然发现的，但是目前仅限于净化植物。这是跟夏婉晴不同的异能进化方向。也就是说，我们的异能还有进化的可能，那岂不是？但应该是可以的，只是我们基地还没有其他人成功。小金的血液对污染有明显的抗性，特别是和石刚的样本对比，寄生性异能再害怕，这或许就是抗体标记。你觉醒那天发生了什么特别的事吗？被变异植物的刺划伤了，很疼。我本能地用异能包裹伤口，想止血。等那股劲儿过去，再催生植物时，就能看得到他们哪里不对劲了。不是看，是标记。你的身体在感染瞬间，给所有健康细胞打了身份标签。没标签的就是入侵者，而石刚的身体分不清敌我。解锁。自我规则模板就是石刚现在缺失的东西。所以他现在需要的不是标记能力，是重新知道自己是谁。抗体觉醒本质就是学会识别自我。小金的成功在于他的植物系翼能天生亲近生长和进化，身体在危机中选择用最温和的方式建立防御。石刚队长还能建立自己的模板吗？理论上可以，但需要他在意识彻底沉沦之前，而且这相当于打破重组。所以夏婉晴走的是另一条路，那是饮鸩止渴。等他的控制力跟不上抗体变异的速度，就会被他反噬。很好，理论听够了，该看看实战中抗体到底是怎么识别自我的。如果异能是抗体，那不同系别的异能是不是就像不同类型的免疫细胞？很好的类比。那么进化是人类的自救，人类没有放弃自己。3号、7号，监牢的污染诡异同时暴走，能量栅栏快撑不住了。相月，记录能量波动频率。清源，感知他们体内程序的混乱核心。小金，用你的标记杆去试探，但保持安全距离。再坚持一下。好乱，植物乱太多了，就像线团打了死结。他们的整个攻击程序被病毒覆盖了，全部被替换成了破坏和扩散，而且他们是互相联系的。污染浓度87%，神经同步率只剩12%。陆晨，必须尽快阻止他们互相共鸣。精准手术开始。你的控制精度又提升了，陆大哥，你这招叫什么？就叫净化雷域剥离术数吧。比起蛮力摧毁，这样节省了70%能量。出现了，你们快看监测数据！你们刚才的操作污染扩散值为0，最重要的是它完好无损，只是失去了驱动核心。这意味着我们得到了一个干净的载体。没错。小金，你能多待一段时间吗？来活了。地震了！不是工厂在解锁。检测到条件达成，契约净化诡异数量大于等于1，抗体理论完成度60以上。本区域为文明所属性复合性通常污染溯源抗体优化规则净化器。这技术水准至少领先我们300年，这些陈列舱里都是样本。是活的。魔音污染是什么？通过信息传播的污染，例如一个故事、一段旋律，甚至一个概念，都能成为污染载体。绝望之泪，情绪也能被污染。这里有一份日志，钱文明的研究记录。
失败了，样本灵气进入永久静止。我因污染突破3级隔离，所有接触千面概念的研究员开始出现肢体异变，立刻启动强制休眠。我们犯了一个错误，我们以为污染是外来入侵，其实它是我们自身文明进化的副作用。工业化能源开采基因改造，每一次进步都在积累污染负债。看最后一条，这座工厂是我们最后的火种。如果你听到这段留言，说明你已经解锁了进化研究所。孩子，你不是在对抗污染，你是在学习如何偿还一个文明的债务。所以石刚队长承受的痛苦，其实是前文明欠下的利息。欠债的是他们，承受痛苦的是石刚，是每一个在末世挣扎的人。我们不是来还债的，我们是来终止这笔债务。那我们写属于我们自己的日志，不是为了还什么文明的债，是为了我们自己的明天。检测到宿主认知重构，权限更新，工厂主文明接口源，新指令待接收，请选择是否继续解锁火种协议最终阶段。先放着，等石刚回来，等我们有足够的能源，等我们知道到底在和谁战斗。这些都是半成品，但理论框架是完整的，我们可以继续研究。从今天起，这里就是我们的研发中心。江月，你负责协调沟通其他基地；苏博士，你带领其他科研人员研究。我呢？你负责递工具，还有提醒我吃饭。你嫌弃我没用？陆晨的意思是，你得保持机动，随时支援，还有看着他，别让他太拼命。7天，白塔感知网络，方舟生态进化，重工结构手术。要学的比较的更多。每个基地能在雾里活10年，都有一套自己的生存语法。白塔我去，他们的预知翼不需要战术化应用。我想试试用植物共鸣，找方舟土壤污染的根源。我跟林书记一起，他能听植物，我能看能量流动，说保险。宫那边我去。赵铁山说他们最近设备故障率异常，我可能不只是设备老化。像交管，雾的心跳在变快，而且有规律，像在数拍子。数什么拍子？看这里，每当我们使用异能，这个波段就会出现对应回声。它在模仿我们的异能频率，不是被动记录，是主动学习。能量流向不对劲，正常该往叶子走，现在全往根里缩。你听到什么？说他在害怕，说土里有东西在改他的记忆，是有东西在骗他，说他该怕阳光，该往黑暗里长。污染在骗植物，不是骗，是覆盖。用污染的规则覆盖生物原本的生长逻辑。如果连植物都能被改写记忆，那人呢？同一天坏，拆开看，发芯都被同一种紫黑色结晶锈死了。检测到活性污染结晶，能量特征：工业污染加精神污染混合，生长模式定向诱导设备能量失衡，人工植入概率89%。赵哥，这批零件入库后，接触过的人全部排查过吗？这东西不像是自然生成的。入库那天，天轩的技术顾问团来过，带队的是个土系异能者，来人碰过每台设备，说是检查材质适应性。污染传播模式分析模块。1. 自然扩散，以物为载体，随机感染。2. 生物寄生，感染者2次传播。李晨，用多小的污染种子，能在多精确的时间？那就是城墙破口的开始。封存所有天轩接触过的设备，通知其他基地，警惕技术援助。哥，别激动，还不是打草惊蛇的时候。白塔确认污染在模仿异能频率，证件立刻至数据库。方舟确认污染在覆盖生物的生长逻辑，试图建立新生态规则。如果污染能通过信息传播，那夏婉晴控制人会不会也是信息污染的一种？他用痛苦当信息载体，把污染的控制指令打包传输。教学提前结束，立刻返回。江月，带上白塔的异常波段数据。苏满，带上方舟的污染土壤样本。我们需要重新理解敌人到底想干什么。
队长，我看到了，深处有个工厂。工厂？他们在模仿。切断起来，地球会恢复吗？历史无法改变，文明只能向前。希望是什么？需要宿主自行探索。你是谁？我是人工智能系统。友情提示：选择不可逆，理解债务即是钥匙。人工智能可不会关心钥匙是什么。协议确保宿主知情权。检测到石刚生命信号正与理解性波动间歇共振。为什么会平衡的？石大哥，石质化不是坏死，只是把体内超过70%的污染能量固化了。前文明文献里提到过，规则沉淀。当意志与混沌对抗到极致，认知会直接物质化，甚至当他认为自己该是一座堡垒，身体就会……还算石刚吗？他的防御异能在拒绝，为什么？他不想被治好吗？石刚的防御异能和实质结构已经完全嵌合，在他的认知里，这些岩石就是身体的一部分，是他要守护的自我。不是我们弄错方向了，我们一直在想怎么净化污染，要么清除。但石刚选择了第3条路，重构。他没有消除污染，而是用自己的防御规则为混乱的能量制定了新的运行框架。石刚的身体已经完成了适应性转化，但这条新路还没铺平。你不需要治疗，而是平衡新规则下的能力。意识波动活跃短暂，共生平衡度41、42。听到了。石刚，如果你能听见，你选的这条路，我们陪你走。他那边已经有17名感知异能者能稳定追踪污染定追踪3级以下的污染振动频率。方舟居民的邻里净化小组已经自发覆盖1/3的住宅区。重工的赵铁山求你收留他新收的宝贝学徒，打地铺都行，管饭就成。另外还有其他基地问你什么时候继续开展教学。当老师比打诡异都累。检测到宿主消极情绪。大规模传播知识也是火种计划的核心指标之一，建议将麻烦转化为资源。工厂近期开设第1期高级进修班，每级地限3个名额，考核推荐制。报名表设计的复杂点。还有，方舟那个王奶奶今天用你教的方法，把她孙子的玩具净化了。小不点现在抱着玩具不撒手，说有太阳的味道。乐观的数据背后，阴影也在逼近。最近迷雾中活跃的高浓度污染异常点数量增加了2个，平均能量强度上升了15个百分点。爸，你就不能让大家多高兴5分钟？数据不等人，而且有个好消息能对冲一下这个坏消息。让我先预支点快乐。小曼，你这笑声比尸骨蠕虫的动静还提神。石刚，石队，石大哥，石刚，石队长，好兄弟，这一觉睡得够沉。快说，还认得我是谁不？说不出来我就再讲个冷笑话。小曼，你这是弄瞬移了！哇，真的！哇，我就知道，祸害1000年，你这块石头没那么容易碎。江大队长，轻点，我这新换的石头身子骨还没磨合好呢。一堆报告还没整理完。他到底啥意思啊？别想太多，人家心意难测，哥们儿自求多福吧。石大哥，你这个新皮肤好帅呀！触感真的和岩石一模一样，但是是温热的。伦敦的，像隔着厚厚的铠甲，但还是有痛觉，就像牙齿咬到很硬的东西一样。这叙就到这里。石刚、江月、苏博士，我们需要立刻开会。刚，你的意思是，你感觉到自己被牵引，然后主动切断了联系？也不是牵引，更像是被我包裹，然后带走。我当时无法控制身体，但是模糊中看到，或者说感觉到灰色的雾像活物一样涌过来，包裹住我，然后我就处于一种漂浮的状态。那天我们看到的模糊影子，果然没有看错。他带你去哪里了？对你做了什么？
你现在怎么样？他没有伤害我，这是我没有主动攻击。相反，我的身体对那种迷雾环境表现出一种异常的亲和。那巫似乎也只是运输我，把我躯干投放到一个地方后，就自行消散退去了。那地方也是一座工厂，但和我们这里完全不同。它笼罩在更浓、几乎化不开的漆黑迷雾里，建筑扭曲，发出不祥的暗红色光芒。我隔着一段距离能看到里面的流水线，里面处理原料，有变异的动物，有各种奇形怪状的诡异，还有穿着破烂衣服、眼神空洞或者疯狂的人类，不，异能者。他们就像零件一样被固定的机械臂抓取、改造、组装，然后变成更扭曲、更暴力的东西。整个工厂就像一个巨大而污秽的生产怪物的巢穴。我不敢靠太近，即使隔着那段距离，我脑子里，不是我心里，一直有一个声音，像是直接从雾里钻进来，不停地说引诱我。只要我稍微有一点点朝着那座工厂靠近的念头，或者身体因为亲和而不自觉地吸收更多那里的能量，我怀疑最近迷雾的异常活跃很可能跟他有关，甚至他在扩张。这会是夏婉晴的手笔吗？他没那么大的能耐策划，但他应该是参与者。他在向我们展示成果，或者说示威。月提升工厂及所有联盟基地防御等极致成色，启动火种网络内部预警。苏蛮、清源协助苏博士，同时准备应对可能出现的新型污染。石刚，你的身体对那种环境有特殊感应，这是把双刃剑，你需要尽快完成适应性训练和测试。我们要在他上门之前，先掌握主动权。明白，随时可以开始。数据稳定了。苏博士说平衡度维持在41%，是好事。防御峰值比受伤前提升了18个百分点，但血肉部分的活性指标有微弱波动，你需要更精确地控制两种状态的转换。训练计划需要调整吗？我已经标注了重点。另外，下次行动如果再有那种自我牺牲的念头，提前打报告，工厂的盾不能擅自碎了。是，队长。盾还没捣碎的时候。石刚，你到底遭受了什么？为什么要对我们隐瞒呢？迷雾深处存在污染转化工厂，它正在系统性的捕食人类。石刚能回来，是因为他的异能发生了规则沉淀。普通人一旦被拖进去，就会成为流水线上的原料。令实不相瞒，我们基地检测到你太武的活动周期增强了。我这边的基地有失踪人口，之前未做联想，现在看来，瑶光也有类似的报告。选定的学员进修计划需要升级，所有学员将接受为期3天的极限适应训练。第4天，成立合格者侦察小队，进入迷雾执行短期探索任务。迷雾太过危险，不脱吧？伤口不在你身上，你当然不知道疼。一个话糙理不糙，主动出击好过被动防御。那我第一个，我新收的徒弟可是3火系异能，学东西老快了。学员选拔标准我会同步发送。我不需要最优异的战士，我需要值得托付后辈的队友。此外，我会向所有合作基地开放抗体进化方法和基础防御技术资料库，你们可以自行组织学习。但是前来进修的学员必须是真正愿意延续火种之人。整合现有资源，根据火种先锋行动需求，准备最高效的训练与教学方案。火种计划已确认，正在激活并适配火种传承协议。火种传承矩阵已激活，共解锁7个独立教学区域。全息拟真环境加载完毕，核心能量供给稳定，训练场已就绪，等待火种入驻。我感觉天轩基地的首领不太对劲。宫那边就是天轩的人干的。我记得之前彻底清除污染者也是他第一个提出的。白塔重工可以深度合作，方舟比较和善。天泉首领据说末日前是不对首长，可以信任。重点关注瑶光、启明。天玄那边不要打草惊蛇，火种要传下去，首先要确保拿着火把的手是干净的。
感应区的波形很清晰，再保持几秒。是不是在感谢我们？如果植物有语言，那一定是。慢攻出细火，但这也太慢了。面不清选手啊，比不过算了。好帅！集中注意力，感知周围的变化。注意侧翼，3号，你的防御慢了0.5秒。5号，配合2号封塔走位。确认教学板块全部解锁。测到7模块协同运行，教学体系完整，解锁最终全线文明火种传承者，获得能力领域共鸣。可将自身异能频率与学员同步，大幅提升教学效率与领悟速度。感知范围扩大了1/3。陆大哥，这下咱们可是名副其实的末世军校了吧？这只是个开始。第4天，我会亲自带领队伍出发。他们这是在自相残杀！滚出去！停下！老董，谁来杀了我？他听到他在求救，他在承受难以想象的痛苦。入侵者死！阵型散开，石刚往前顶缓冲，学生 A 和 F 锁定他胸口晶体的能量频率和结构弱点，楚心配合我精准剥离，其他人干扰牵制，注意躲避。就是现在！弱点在晶体左下37度角，能量流交汇处。他的下一步动作是挥左拳。配合起来，倒也还行。继续前进，保持高度警惕。嘘。那是异能者。这不是生产，这是亵渎，这是屠杀！神撤！刚才传送带上有一只齿轮侍从，我们工厂里的齿轮侍从，他们会安静巡逻，会帮我搬花盆，下雨前还会把晾晒的零件收回去。对，同样的齿轮侍从在我们工厂是同事，他们有自己的岗位，会巡逻，会工作。这10年，我们见过人类互相残杀，见过诡异为了一点能量吞噬同类，我们都在这泥潭里挣扎。我以为那就是末世最残酷的样子，可我今天才明白，那些厮杀，那些对抗，和这个工厂比起来，根本不算什么。在那里，人、诡异、变异生物，所有生命
连互相残杀的资格都没有。那就烧了这个鬼地方。烧不完，只要迷雾还在，这种工厂就会源源不断出现。我们还能做什么？也许我们该有个地方，不只是避难所，不只是对抗迷雾的据点，在那里进化只是第一步，活着不是为了等死，是为了真正的活出个样子来。听起来像做梦。如果我们不去想，就永远不会有可能。如果真有这样一个地方，它该叫什么？曙光，就叫曙光城吧。文明之池已转动火种终章，共生之城曙光启动蓝图规划、生态模拟、资源调度。走，回家开工。工厂不能只是个避难所或堡垒，我们要以它为核心，建一座真正的城。这需要庞大的资源和人力，还要面对其他基地的猜忌。我们的工厂能提供能源、基础物资，还有独特的防御体系，直接以工厂为核心向四周辐射扩张。完全体系或条件，能量网络覆盖度大于85%，文明认同度大于90%。完全体？难道现在的工厂还不是它的完整形态？能量网络覆盖度好理解，就是让曙光城都用上工厂的能源呗。可这个文明认同度怎么算？或许当这座城的人真正相信这里，愿意为之奋斗，当它形成一种新的、有序的生存方式时，工厂才会展现出它真正的力量。这不仅仅是建成，更是在点燃一种可能。检测到宿主明确文明及愿景，条件符合，解锁隐藏协议、文明扩展协议。看，这里还有居民活动广场、医疗站，连学校都有标注。蓝图很完整，模块化设计，扩展性极强，但初步估算，第一期建设所需的晶核、金属、人力都是天文数字。而且，城墙必须与工厂外墙无缝衔接，这要求极高的工程精度。资源可以慢慢积累，人力可以从愿意加入的幸存者中招募。至于技术，我们需要联合重工基地，他们有经验和人才。蓝图有了，接下来是把它从土里立出来。我们有3个首要任务：第一，清障；第二，备料；第三，招人。记住你们的新任务：熟悉规划区边界，协助维持基础秩序，不得伤害任何居民，一切行动听指挥。我们的邻居种类还挺多，走吧，去会会我们的第一位邻居。哦，这里就是你的家了。基于曙光城建设需要，即日起试行《曙光城贡献点条例》草案。参与城墙建设、区域巡逻、物资采集、清洁维护等任何对城市发展有益的劳动，都将记录工时，折算为贡献点。贡献点可以兑换食物、饮水、基础衣物，乃至申请使用特定的训练设施。现在首批开放兑换的，就包括这座交仙军方交产出的、经过安全检测的食用菌。真的能吃，味道很干净。你的贡献点咋来的呀？我来得早，之前参与了清理废墟。哇，好香！这比压缩饼干好太多了。好久没吃到像人样的食物了。这是龟呀。哎，真的是一天天累死了。女仆姐姐的咖啡要一如既往美味。对，就是这样。明白，上队。老者，原飞机后备好，导弹准备。好家伙，陆老弟！不是我吹，我老赵打铁造墙几十年，没见过这么严实的接口。这工厂的材料超前我们至少50年，但这能量输出，能量传导率接近100%，材料兼容性堪称完美，量输出波形稳得不像话，有点刻意了吧？刻意。对，可这种稳定不像是简单的供电，一般的能源核心就像个水龙头，打开，能量哗啦啦流出来，
我们用多少算多少。可你这工厂倒像是在控制流量，一点一点的喂养这座正在生长的城。赵哥，你这夸张了吧？老弟，你这工厂到底是个什么东西？还有自己的想法吗？我也不太清楚。嗨，反正对你有利就行。猜猜我是谁？小蛮，你有调皮。我这次是来告诉你事情的。说说看。白塔基地的首长沈清河要过来见你。这么突然，有说什么事吗？我从小锦那儿知道的，你可别告诉别人。小金说了什么？小金说，他们基地的首长是3S 级的预知异能。哎呀，其实也还好啦。小金说他们首领可温柔了。是福不是祸，是祸躲不过，回回他吧。陆晨首领，我这次私下拜访，有些话在公开场合不便说。申首领请讲。我的预知异能近来频繁示警，画面的中心是一团光之源，我对比过，与你这座工厂核心散发的能量完全一致。这是好事，说明工厂是希望所在。在你的曙光城蓝图里，工厂是绝对的核心，但也成为了混沌与混乱意识中最鲜明的靶标。那些东西会本能的汇聚过来，试图扑灭这团光，或者污染它、占有它，保护好你的光源。陆晨，可以详细点吗？在我的预知碎片里，它的命运线与你与这座工厂的核心缠绕得异常紧密。混沌意识会本能的排斥过于鲜明的秩序。你是说工厂成了靶子？任何觊觎的人，你都不要留情。这是方舟的一点心意，没什么特别，只是象征新生。谢谢张首领，我们会好好利用它。苏姑娘，建起房子，铺好路，对你们来说并不难。张首领的意思是？难的是让住进来的人把这里真正当成家，更难的是让所有人认同并维护这座城的秩序和未来。人心是最难把握的变量。那里就是陆晨提过的学校。陆大哥说那里会融合所有基地的特长，教战斗，教进化，教种植，教机械，也会教历史，教我们为什么而建成。知识是火，能照亮前路，也能焚尽一切。不同基地的理念、恩怨都随着学员一起被放进那座楼里。正因为难，才更要建起来。陆大哥说过，曙光城不怕问题，只怕看不到问题。看清楚，污染是无序的侵蚀，它想吞噬一切，包括你们的异能。而对抗无序，靠的不是更强的力量，而是像石膏那样，用意志锻造出更坚定的规则。精确控制异能，就是在锤炼你们自身的规则，让它稳定到足以抵御侵蚀，而不是成为敌人的原料。在曙光城，实控的力量，就是对我们刚刚建立的秩序最大的背叛。预知看到的从来不是确定的未来，而是基于当前变量发展的可能性。你们的每一个选择都在改变未来的分支。学习感知类异能，首要的是学会分辨清晰的信号和干扰的噪点，以及敬畏为之。对付这种东西，用蛮力轰碎是最蠢的。看准它的能量节点，通常是关节、旧伤处或者能量凝聚点。像这样，用最小的消耗破坏它的能量循环。活下去的效率才是关键。脑袋要炸了！残余污染反扑，麻烦。感知组标记干扰源，控制组稳定能量场。楚金，这是你刚才脱离不彻底的刺激节点，看好。精确意味着洞察所有层次。沈老师，如果未来充满变数，预知的意义何在？不如获取更强的力量，掌控当下。问得好，正因为来是流动的，预知才不是用来确定结局的。定位为知，不是畏惧退缩，而是承认世界的复杂与自身的局限。就像在迷雾中全速狂奔的盲人，你掌控的，或许只是冲向悬崖的当下。实战应急反应合格率78%，理念接纳度初步波动后趋于稳定。掌控当下和敬畏未知，听起来矛盾，但好像又都得要。陆晨的精确是为了在当下活下来，沈先生的敬畏是为了让未来能活得更好。
我们曙光城两样都要。找到了，但这不只是操作手册。陆晨、江月，我们之前都理解错了。这座工厂，它根本不是一个建筑或设备。看这里这个核心，它是一个锚点，一个将某种极其庞大的存在固定在我们这个现实世界的坐标。而这些能量管线，它们不是普通的供电网络，它们是脐带。整个工厂就是一个巨型精密的接口。所以，文明协议第2条就说的是诡异工厂吗？怪不得魏坤想要找到诡异工厂的接口。之前解锁的工厂主模式、火种保存仓都只是这个接口的不同应用协议。就像用同一台电脑可以打开文档，也可以连接网络。所以，曙光城计划正好符合了这个模式的目标。没错，我们工厂现在激活了秩序重建模式，这意味着这个接口正在通过脐带再向我们这个世界输出一套完整的秩序规则。曙光城就是这套规则落地的第一个沙盘。那这些地方都是可以运作的地方吗？对，后面还有技术扩散枢纽、生态循环中枢，乃至文明演进催化剂。它是一个完整的为文明重启和升级设计的综合平台。我们目前很可能只是激活了它的初级阶段，甚至只是过渡期。什么？匹配度超过80%。有东西在主动窥探工厂，甚至在模仿、解析我们的能量结构。队长，屋里好像有点杂波，能量波动明显加强了。持续这种频率，屏障撑不住多久。散开！避免接触。小五，是你吗？你还活着？别走！上次任务是我没照顾好你。C 区能量感应塔发现不明雾气。这异能凛冽。卢克，江队，我之前没说全。我们知道你经历了不好的事。不，必须说。我在迷雾最深处，我看到了凛冽。他穿着我们最后一次出任务时的衣服，这里就缝着这块补丁。他说他受伤了，躲在那里，让我过去帮他。死前就是这个表情，他笑着对我说：“没事的，你快走。”我靠近了，然后他猛地抓住我的手臂。那不是他，是雾，是那东西扮成的。我被一股根本无法抗拒的力拖着，拽向雾的最深处。然后我看到了那座工厂，余生直接钻进我的脑子，钻进我身上每一个毛孔。他们说加入吧，我们是一体的。我试图发动防御异能，但身体不听使唤，开始僵硬石化。我以为我完了。室内管复合试剂，几乎没了知觉，但我还是扎进去了。那感觉像把自己从里到外撕开，但总算醒了。那座工厂里面的一切都像是在模仿我们。
但他们是反的，我能感觉到他或者说控制他的东西，对我们的工厂，对我们的秩序，有一种疯狂的憎恨和贪婪。石刚，你能回来就是最大的胜利。那工厂的拟态诱捕能力比我们想的更可怕，他开始针对人心了。最近辛苦你了，协调社区，还要帮忙学院的事。不辛苦，做社区调解员能听到很多有趣的事情，而且看着城市一点点建起来，大家慢慢安定下来，我觉得特别有意义。就是最近头发长了，总是被风吹乱，真讨厌。别动。楼长预言过，你会和工厂绑在一起，这个发圈可能就是媒介，你可以接受或者拒绝。看你这么郑重，我还以为是什么大事呢。我的命运不早早和工厂绑在一起了吗？可是你不怕？混沌来临谁不怕？如果能选择怎么应对，我更愿意我们一起。我们一起。它连接着工厂的核心能量场，只要你还在曙光城的范围内，我就能通过工厂系统大致感知到你。你要是要后悔，现在还来得及。就像你随时都在我身边一样。继续巡逻，确保每一处能量节点安全。曙光城不容有失。速度比预想的更快，他们不仅复制形态，还在尝试解析我们的能量网络规律。巡逻队最近遭遇的记忆弑君乌乌样本分析，其能量频率正在与工厂防护场产生更复杂的共振排斥反应。对方在学习和适应。这不仅仅是模仿，更像是一种恶意的共生企图。他在尝试用我们的秩序作为养料，孵化更扭曲的混沌。工厂核心防御等级提升至最高，所有外围能量节点进入半封闭状态，只保留最低限度的扫描功能。储存的能量晶核，除维持城市基本运转外，全部转入战略储备。我们不知道他下一次试探会是什么规模。明白。另外，重工和方舟支援的城防模块正在加速安装，但赵铁山首领对能量供给的稳定性仍有顾虑。告诉他，工厂会提供最稳定的核心功能，但外围模块需要他们自己的能源储备作为缓冲。我们不能再让工厂的能量网络无节制地暴露在外。报告，迷雾异常涌动，方向似乎指向曙光城。通报所有联盟基地，提高警戒级别。疑似污染源正在收紧包围圈。你的礼物我收到了，效果确实令人印象深刻，但陆晨的城防也越来越严。你的堡垒往往从内部开始崩塌，恐惧、猜忌、不公，这些微不足道的火星，在压抑的秩序下，反而能燃起最旺的火焰。你需要做的只是提供一个契机，撒下种子。种子，我的人在曙光城市单力薄。恐惧会自我复制，猜忌会寻找同伴。你只需要让第一缕风吹起来。这是我解析陆晨工厂能量后改造的一些小玩意儿，能轻微干扰低阶诡异的稳定，或者让某些依赖工厂能源的设备出现难以排查的偶然故障。你要什么？我只要混乱本身。当曙光城的光芒开始摇曳，当陆晨分心处理内部纷争时，是我唤醒盛宴的时刻。届时，所有的一切都将重归混沌的怀抱，而你天选或许能在新秩序中占据一个不错的位置。我明白了。让我们在曙光城的人开始行动。是，首领。能量正在形成海啸，源头在深处，迷雾最深处，混沌的漩涡在模仿，不是在倒映。漆黑、沸腾，充满痛苦面孔的倒置之矛。那个接口就在这混沌之矛的中心，它本身就是通往隐灭的陷阱。我们的人会在被接口前被吞噬、痛苦。跟首领，先停止你的身体。锚点就是绳结，我们还有7天。让我理理。文明协议第一句是进化研究所，站在世界的两端，也就是前文明和地球文明。第二句期待是锚点，也是结构的桥梁。这个锚点有2个，一个是诡异工厂的核心，一个是迷雾深处的核心，一代表新生，另一个代表泯灭。第3句，痛苦试图通过伤口重生，是什么意思？痛苦不是夏晚晴，是更强大的什么？伤口又是什么？间断期待失去的彼岸，到底是什么？是债务，是前文明的烂摊子，也是希望。钥匙7天，又升高了。
能见度正在以每小时3%的速度下降。不仅仅是浓度，能量读数中的混沌波动指数也在攀升。队长，这不像自然扩散。他们再有意识的聚集，通知指挥中心预警级别提至橙色。另外，让轮休的姐妹们都打起精神，今晚可能不太平。C 区域火凤凰小队机动狙杀，清除模拟的精英腐蚀者。嘿嘿，卢老弟，这配合练出来有点意思。我的大家伙们和这些铁疙瘩伙计还挺合拍，哈哈哈。人心渐稳，方能成军。整体协同良好，但第3、第7混合编队在高压下的指挥链路仍有0.7秒延迟。诡异员工对某些复杂复合指令的理解需要更统一的训练。发现问题就是收获，我们要的不是机械的配合。通知下去，下次加练注意针对性。报告城主，诡异执行方阵演练完毕，请指示。做得很好，保持纪律，继续融入。是。蒋指挥，方舟基地紧急通讯，他们一支前往西北旧矿坑采集稀有金属的采集小队，于2小时前失联。最后传回的信号显示，他们遭遇了高强度、范围极广的记忆失均，而且什么？而且根据信号衰减轨迹和我们对乌团移动的初步推算，那团乌在吞噬小队后，移动方向明确指向我们曙光城。不是偶然，这是有意的收割和战术侦察。立刻报告城主，启动1级战备响应。不可能，这不该发生。博士，我们该怎么做？先稳住系统，我来处理。看这里，雾气的侵入方式不再是简单的精神干扰或肉体腐蚀，它在强行拆解生命结构，然后以混沌能量为粘合剂进行拼装。而且拼装后的怪物能量反应极不稳定，像是一次性的炸弹或者燃料。没错，结合那团乌的移动轨迹指向我们。测试我们对新型攻击的反应模式，同时收割生命与能量。这些数据是近期各处监测到的异常能量流动轨迹，轨迹最终都指向迷雾深处，构成了一个隐形的能量输送网络。我怀疑小型暴动都与此有关。敌人不仅在正面集结，还在我们看不见的地方持续进食和蓄力。也就是说，神首领预言的7天可能是他们完成，最终蓄力和唤醒的期限。朕首领的预言给了我方向。看这2张能量频谱对比图，一张是工厂核心的稳定频率，另一张是近期监测到的来自迷雾深处的最高强度混沌波动。它们的波形是镜像的，且存在共振干扰，就像2个调音闸。一个发出秩序矩的音符，另一个发出完全相反的混沌震音符，在互相试图让对方失陷。像吗？秩序和混沌。系统，你消失了，它会不会消失？文明只能向前，无法后退。如果他们能在外部进食，那在我们内部，他们已经行动了。近期有一些传闻，说诡异员工占用过多资源，贡献点兑换不公。江指挥，我们不是不信你，可大家都看着呢。那些诡异不用吃饭睡觉，干活还比我们猛，贡献点赞得飞快，兑换起好东西来也大手大脚，这心里总有点不是滋味。第一，诡异员工的能源供给和维护由工厂核心直接提供，与居民生活物资分配体系是2条独立线路。第二，他们的贡献点主要来源于危险岗位值守、高强度重复劳动以及特殊技能服务，其兑换目录也与人类居民有所区别，很多项目是专属的。3，正是有了他们，承担了大量基础建设和危险防御任务，更多的人力才能投入到技术研发、农业生产和城市建设中，所有人的生活环境才能快速改善。曙光城是人类与进化诡异共生的家园，这不是口号。听说昨晚东区有个辅助诡异突然发疯，伤了好几个人。被安队长当场处理了。真的假的？不是说都进化过了吗？知人知面不知。我表哥在维护队，他说最近好些设备老出小毛病，查也查不出原因。邪门，这人有问题，说话看似公允，却句句暗示。消息散出去了。按你说的，添油加醋，不少人开始嘀咕了。不过将指导今天公开澄清，效果不小。没关系，种子撒下去就行，恐惧和猜忌自己会生长。这是下一阶段的材料。那是重工基地的标识，但样式明显是2年前淘汰的旧款。你是重工的人，赵首领知道吗？不该问的别问，做好你的事，报酬不会少你。重工的旧灰烬，2年前。之后重工内部好像有过一次清洗，
据说清退了一批理念不合、暗中与天炫往来密切的工匠和技师。这用的是工厂净化过的清泉水，加上几片有安神效果的能量结晶薄片。唉，听说了那些传言，心里总是毛毛的。还是这里安静。谣言如污，不便自散。城主与诸位大人心中自有光明，请用茶。来，干一杯。终于能喘口气了。首领，这个猪稳压器的内部平衡微调阀被人动过，调校参数偏离安全值5%。如果满负荷运行，很可能导致局部能量过载，引发连锁故障。什么时候的事？谁负责安装和最后校验的？安装由人类工程师王辉主导，我方辅助。最后一次校验记录是王辉工程师单独进行。王辉，原重工3级技师，调入曙光城建设部3个月。记录显示，他半小时前一领取特殊工具据为由离开工地。这不是技术失误，手法很专业，故意制造的隐蔽故障。这点粉末，这件事有隐没墨的残留，这种特殊加密墨水是天轩基地情报部门专用的。这些是从王辉工棚搜出的，虽然笔记是王辉的，但纸张和标注符号带有天炫的风格。王八蛋，吃里扒外的东西！老子当年念旧情，只是清退他们没下狠手，这帮杂碎竟然投了天轩，还敢回来在老子的工程上动手脚！我这就带人平了天轩。赵哥，现在不是时候。陆老弟，证据确凿，他们想毁了我们的能源塔，这还能忍？正因为证据确凿，我们更不能急。周远哲这么迫不及待地跳出来，甚至动用这种多年前埋下的暗棋，说明什么？说明他急了。神手领域沿混沌核心逼近，让他们感到了压力。他们怕我们团结一致，怕曙光城真正站稳脚跟，所以要用这种下作手段，从内部制造混乱、拖延，甚至破坏我们的战备。对，他们越是这样，越暴露了他们的虚弱和恐惧。现在去打天轩，正中他们下怀，会浪费我们宝贵的战备时间，还可能引发联盟内讧。我们要做的是稳住阵脚，将计就计。能源塔的隐患被我们提前发现了，这是好事。我们可以秘密修复，然后故意让他在一定条件下按计划故障引蛇出洞，同时加强内部筛查，稳住民心。周远哲和下晚晴一定会等不及，自己跳出来。好，老子听你的。但是陆老弟，这件事过后，天玄必须给我一个交代，一个彻底的交代。情况诸位已经清楚。天轩周远哲已与夏晚晴秘密结盟，意图从内部瓦解曙光城，为混沌降临铺路，证据确凿。直接干他娘的！他内部不稳，强敌环死。陆城主如何应对？请下令吧。我方舟基地愿倾尽全力。人类叛徒，人人得而诛之。这显示爆发迫在眉睫，必须在混沌完全苏醒前摧毁或关闭那个接口，否则已综合所有情报，我决定双线作战，核心斩首，具体部署如下。我率领精锐小队潜入迷雾最深处，寻找并摧毁混沌核心接口。石刚处境随行。我部下诡异和曙光学院选拔出的最精锐学员随我行动。曙光城防指挥权全交给你。我率领重工基地主力，负责曙光城正面防线，抵御天轩联军极可能的第一波混沌冲击。我留守白塔观测站，提供全局预警与关键节点预支支援。我会统筹所有后勤、医疗、民心安抚工作，确保大后方稳固。我可以提供能源晶石，瑶光基地将牵制天轩外围的主力，保证你们的进入安全。启明基地会提供侧翼掩护，同时持续监控可能的叛变势力。此战关乎我们的明天，关乎人类文明的火种。我们没有退路，诸君拜托。誓死守卫曙光，断绝混沌。峰值还在上升，要爆了！启动1级战备。1级战备，重复，全域1级战备。非战斗人员按预案进入避难所，这不是演习，这不是演习。好，开始了，计划行动。陆晨，秩序的画风该醒了。今日便是曙光一灭，混沌重临之时。
火，为了曙光，为了未来。垂死挣扎。不过热身也该结束了，燃料已经足够，是时候进行最后的唤醒了。暗息之力。净灭莲华，重装铁律，战丧边疆。加入吧，归于混沌。我要守护身后的城市与同伴。强指挥，敌人的攻击越来越有针对性，他们在试探我们的防御节奏。另外，我体内的东西有点不安分，但我能控制，我一定能控制住。撑住！内部肃清计划已启动，所有已标记的钉子会在必要时被拔除。这是苏博士刚完成的最新混沌核心能量波动预测模型，还有3条可能的渗透路径，保重，一定要回来。暗曙光城就交给你了。放心。诸位，我们即将踏入人类从未抵达的黑暗深处，去执行一项几乎不可能生还的任务。我们没有援军，没有退路，我们可能再也看不到明天的太阳，看不到曙光城完全建成的那一天，看不到我们所爱的人未来的笑容。但是我们身后是千万同胞最后的希望，是时刚用半副身躯换来的喘息之机，是沈清和欧雪遇见的唯一生路。我们不是在赴死，我们是在为生存开道，为未来凿光。誓死追随城主，斩断混沌，让那些肮脏的东西都去死。我的盾为前路开路，这次烧干净。出发！一路平安，一定要回来。这片雾浸透了文明腐烂的痛苦。注意队形，不要凝视雾中幻象。聒噪！前方大量高密度能量反应，是污染工厂集群，规模至少是我们外围遭遇的3倍以上，形成防线了。陆晨，你们遭遇的迷雾是文明临终记忆洪流，那是垂死者本能的拉人陪葬。不要被任何画面迷惑，所有感知聚焦能量源头。跟紧我，冲过去！如今，带人在这里撕开口子，挡住反扑。10分钟，为我们争取时间。终于可以大干一场，烧死这些怪物了。10分钟，撑住！赶紧去关掉接口，别让兄弟们白抗。我用雷开路，石刚护住2翼，小蛮找空隙，目标只有锚点，别的不管。走！净灭领域起！欢迎来到终点，陆晨。我为你准备的礼物是永恒的安眠。就在这里。
息之臂，全开！放弃吧，融入这伟大的混沌，就是其中一部分。闭嘴！我的同伴还在等着我。我来切断他们的能量协同。转流线资源，雷鸣震动。好配合，就这样。我还能再来。继续。既然你们这么想挣扎，那就一起归于混沌吧，跟原地流同归。小曼，这里交给我，我在前面。愚昧的手，你的身躯，你的意志，都将成为混沌最美的点缀。捉不住潮水，那就变成堤坝本身，永恒之霸力！石刚，撑住，我们给你开道。风之大哥，我们请教作业。雷光定息，千死故土。石刚，你这块石头变碎得太彻底。真是感人，我都要被感动哭了。永远这么专注。凭什么天赋最好的是你？凭什么绝境里还能得到一座工厂？凭什么连死人都愿意为你变成石头，而我只能不停地吸收别人的痛苦，变成这副鬼样子？什么？就是现在！乱流击灭亡。小把戏也配来我？陆晨，终于要玩了。根源之刺被其命中者将被从当前时间线持续剥离，没有痛苦，没有伤害。现在你体会到失去的滋味了吗？再坚持一下。多么令人怀念的表情啊！当年我背叛你时，你也是这样，不可置信，然后痛苦。现在滋味如何？看着重要的人为你消失，却无能为力。石刚防御体预计崩溃23分18秒后，锚点接口混沌侵蚀99.1%，反转倒计时47秒。当前可执行火种协议最终方案。别认输！别认输！对什么不认输？没有未来，或者牺牲自己的未知的未来吗？别让兄弟们白抗！你们的路在前面。那系统，你错了，这不是2选1。我要走第3条。启动最终协议，文明之光逆速，以我为唯一载体与坐标。引导工厂全部剩余能量叠加曙光城核心网络此刻接收到的全程祈愿之力，进行极限汇聚与定向转化。指令确认，协议文明之光逆速为最高优先级，随时反击。此操作将对可靠近工厂导致工厂永久静默，同时宿主将作为唯一能量与信息汇聚点，承受超越临界值的精神、灵魂。陆晨，是工厂宿主，曙光城主。
文明火种最后之心，是代价最自立，且承担还是给我滚开！孩子啊，只有我们。再坚持一下，马上就好了。全给我退下！法则，因果雷线！抓住它！这是我的能量，也是全城所有人的祈愿。顺着这根线，去锚点最深处。慢慢读取它，找到故事的源头。我开始了。我看到了，没跨过去，自我刑罚。痛苦就是真理，存在就是煎熬。加入我们，让一切重归混沌的安宁。婉清姐，你的痛苦有名字，不是一切。好痛！爸爸妈妈，到我这里来，到我这里就好了。小妹子，谢谢你。没事，我习惯了。你们能少疼点就好。好疼！要是我的异能是治疗就好了。婉晴可是咱们队的宝贝，有她在，重伤员存活率能翻倍，受点小伤根本不怕。只要我还有用，就不会被丢下吧。你渴望力量吗？我也可以变强吗？痛苦是最强大的武器。契约成立，这点小伤包扎一下就好了。你为什么不愿意让我帮你分担？也阻止我变强吗？我看到了，你不是渴望力量，你是太痛了，痛到以为掌控痛苦本身就是唯一的止痛药。你只是想从无尽痛苦里找到一个意义，哪怕那个意义是变得强大，哪怕那份强大来自深渊。我只是不想再痛了。婉晴，当年你每次都偷偷承受痛苦，我都看见了。不让你分担，不是因为不信任，也不是因为逞强，是因为比起我自己痛，我更不想让你痛。原来是这样。带我走吧，封存起来，把我的故事也放进去。对不起，还有，谢谢。就是现在，隔岸玻璃与样本封存。你的痛苦会被单独记住。不是作为混沌的一部分，而是作为一个没能被接住的人。接下来是你们的故事了。以曙光城之名，以亿万求生意志为笔，为此无尽悲剧书写终章。遇事逻辑变更。痛苦共鸣模块离线，正在重新定义存在形态，新形态确认。文明史诗纪念碑。执行最终协议，以本世界秩序接口最高权限，覆盖其余本世界所有因果链接，删除其余本世界一切时空锚点，令此故事碑指令概念沉降。指令确认，覆盖完成。锚点删除程序启动。
各单位报告伤亡情况，重复潮汐已消散，立即开始搜救。收到，西区需要医疗队，很多人。好久没有见到这样的蓝天了。根源之子把我的存在和混沌锚点绑定了，我现在也是半个接口。系统有没有办法不让它消失？分析完成，最优解记忆尘埃网络方案。原理：将混沌残余与苏满的链接拆解，转化为无害记忆尘埃，分算至全文明潜意识网络，进行自然代谢。执行条件：需70%以上幸存者自愿响应，分担微量负荷。本方案将同步达成。苏曼存活率100%，文明稳定性保留99.3%，混沌威胁永久转化为人文记忆资源。废话，欠那丫头的。妈妈，这是什么？这是在告诉某个姐姐，我们接住你了。响应率94.7百分比，协议生效。听到了吗？是大家的声音。我好像接收到了很多温暖的碎片。早餐的味道，孩子的涂鸦，有人偷偷在日记里写明天会更好。混沌被分解后，裹上了大家记忆里的光，它不再可怕了，只是一段很轻的集体记忆。协议完成，黑暗无需战胜，只需被足够多的光分摊至无形。文明火种已移交于你们自己的选择。妈妈，云是白色的。老城主又来这里晒太阳啊？这里比较暖和。叔叔，这朵花有太阳的味道，送给你。3年了，城里的新生儿异能觉醒率稳定在7%，没有出现一例恶性畸变。你推行的精神抚育法效果很好，是石刚队长的功劳。他华山时，我只能遥遥保留他的一缕残留意识，可他异能中那份稳定与守护的规则碎片却滋养着曙光城，就像这些花散发的波动，能安抚出生的灵魂。后来人类基地发生了几件大事，第一件事，脑力进化者都往诡异工厂跑；第二件事，抗体异能够想提出后，不少人都成功进化；第三件事是人类和诡异都能和平共处，这可能吗？怎么不可能？为啥啊？那你得问陆晨。陆晨又是谁啊？陆晨那可是大名鼎鼎，如雷贯耳。有那么神吗？我们要去的是哪儿？曙光城啊。那就对喽，陆晨一手创建的。石刚是谁？他好像是这座山的名字。不对，他是那个让我觉得这座城特别结实的人。系统，系统，系统。